颜色交锥，形容可歌。五虎见字闻字发，祝会三五大夫。何故旧事？屈原曰：古世皆毒，我独清。众人皆醉，我独醒，是以见乎？五虎曰：圣人不言地有物，而令五世推讹。世人皆毒，何不固其理而用其破？众人皆醉，何不卧其坐而撮其奢？何故心思过久，自怜风蛾？屈原曰：我闻之，心莫者必但观，心欲者必尽矣。安宁以心之察察，受物之闻闻者何？连乎上流，终有甘露之福中。安宁以和合之别，而望世俗之尘埃何？五虎欢逆而笑，歌哀而哭，乃歌曰：从容之水千河，可以作我饮。从容之水作客，可以作我酒。水客不求无言，